你们是在表演杂技吗？我们在听响声，这个车踩刹车有响声，我们正在用这个听。你算了，你赶紧下来。你见到过哪个修理厂检查异响用这个方法的？我经常看别的修理厂发视频，就是这样子听的。他们是吸引眼球、搞流量。我还见到过修发动机烧机油的，他也趴在这个机舱里面用这个工具在听。车主不懂，你也不懂啊。算了，我懒得和你说，下次不能用这个方法检测了啊。你先告诉我这一台车到底是什么问题？开车往前走，踩刹车的时候有尖锐的响声。你上车了，你去开车往前走，踩刹车。就这个响声吗？是的。这还要趴到车上去听啊？这一听就知道是刹车片质量不好。在你刚踩刹车的时候，这个刹车片与刹车盘刚结合的时候，就会有那种金属摩擦的一个尖锐的响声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车主也跟你讲了吗？还我怎么知道的？这种问题有很多。你先把旧的刹车片拆下来检查一下，然后把这个博士致敬 Pro 刹车片装上去，就解决问题了。你看这个刹车片的这一个位置是不是和别的地方不一样？这就是响声来源的点。这个位置要比别的地方硬一些。质量差的刹车片摩擦材料混合不均匀，轻踩刹车的时候，只要这个位置贴紧这个刹车盘，它就会响，就相当于拿一个螺丝钉这样去划这个刹车盘，会发出响声，是一样的道理。你看这个刹车片上面还有很多这种硬点，这种情况是典型的刹车片摩擦材料不达标导致的。你们看我推荐的这一款金银刹车片就没有这种情况。这一款博士致敬 Pro 刹车片为什么宣传是钻石级别的金银，是有原因的。刹车片想要静音效果做得好，要从2个方面入手。第一个就是要控制响声的源头，其实就是摩擦材料的材质和它的配比要优秀。这个博士致敬 Pro 刹车片，它用的是航天级的合金，配合前沿层晶状体结构分子材料，散热快，高温稳定性强，不掉粉，哪怕是极端工况，结构依然稳定。用了这些材料以后，就能从根本上控制刹车时候带来的噪音。第二个方面就是要把刹车的时候正常产生的噪音消除掉，这就要靠刹车片后面的这个消音片来控制了。你看这一台车的旧刹车片，连这个消音片都没有，踩刹车的时候产生的响声直接就传出来了。这个博士致敬 Pro 刹车片的消音片做得多好，你们不要以为这就是几块单纯的铁皮，这上面采用了钻石柔性降噪的黑科技。它的第一层是钻石应力结构层，采用的是 NBR 橡胶加这个钻石结构设计，分散制动热应力，提升高温耐久性，从源头减震降噪。中间是高强度减震层，高强度的冷轧钢板材质，高效吸收分散制动时产生的震动与噪音，连续高温工况下性能不失效。搭配上强效的防锈涂层，高效对抗锈蚀，可应对雨雪、潮湿等严苛的工况，延长使用寿命。最底层是有机树脂保护层，用了100%的无机材丙烯酸胶层，提供逐热的阻尼性能，有效防热血，保障制动的稳定性。它的消音片是多层结构协同作用，兼顾高温耐用性、抗锈蚀性与防热血能力。城市通勤、激烈驾驶均能适用。现在我们就把它装到车上去测试一下，看还有没有响声。来，往前走，踩刹车。听不到了，这个静音效果真的非常好。博士正品技术，致敬 Pro 高性能定位。对比上一代，静音效果提升了近50%，标准远超行业要求。而且现在在途虎搜索博士刹车片，还有响必赔保障，专业大牌更有保障。